观众朋友，大家午安啊！从现在开始啊，我们要特别呼吁啊，也就是呢，微帕台风啊，为台湾尤其东半部地区所带来的强风豪雨，从现在开始要进入最高峰的时候了。所以我们特别提醒，在花东地区，甚至呢恒春半岛，还有呢南部地区来说的话，从下半天开始啊，沿海的风甚至雨也都会比上半天来得更强一些了。赶快呢，透过最新一报的警报区域图来告诉大家，现在微帕台风走到哪里了？最新动态是呢，它现在已经进入到台湾的西南部海域了，来到鹅銮鼻西南方210公里的地方。那现在呢，从早上到现在，它的强度有增强哦。目前呢，还是一个轻度台风，但是呢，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啊，从呢早上啊原本是25，现在变成28公尺了。7级风的暴风半径啊，也从呢原本的120有增强到150了。接下来它持续往西边走，进到南海的时候，它的强度还会更增强，不排除有机会增强到中度台风等级。但是那个时候已经远离了台湾，所以现在呢，海面上的风浪都相当的大，在台湾附近沿海，现在呢，其实啊也都有将近呢3到5米左右的浪高，甚至近中心的部分有6米左右的浪高。特别提醒海边海上活动一定要完全避免了，因为现在巴士海峡、整个台湾海峡一直到东沙岛海域，其实啊都是警戒区。什么时候有机会呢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？目前看的话，快就是今天的傍晚，慢的话就是今天的晚上。那么因此呢，尤其现在开始一直到今天晚上一整天，还是呢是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刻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啊，就进一步来看了，因为现在台风的中心已经来到了台湾西南部的海面，所以现在呢所的盛行风就是呢这东南风，而且呢跟台湾地形的交角啊是最大的。这代表什么意思？这代表的就是呢，接下来整个扫进来的云雨带有没有看到还会更强烈？因此呢，现在啊中央气象署也发布了大雷雨的即时讯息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一条雨带非常的粗，非常的强，有没有？现在呢，目前呢时雨量来看的话呢，台东卑南这边啊有37毫米，那么花莲的卓溪啊有33毫米，而这样的一个呢30、40、50这样的一个强降雨，从今天的早上一直到现在持续在影响着，尤其是花莲跟台东。那我们从新闻当中也看到，事实上已经很多地方在花莲、台东的部分已经溪水暴涨了，甚至出现了积淹水的情况。而这样的一个强降雨还会持续到什么时候？今天的白天、今天的晚上，甚至到明天的上半天。那另外，因为风很强，所以呢，您可以看到整个强风区的部分，一南跟一北，目前呢，其实啊，在屏东的春日有11级哦，而且现在基隆北海岸这边啊，目前呢强阵风也都有8到10级，甚至有些地方是11级，而且呢，像是呢大屯山都有出现11级这样的强阵风。那目前玉山跟合欢山的部分，事实上呢也都有10级左右。所以呢，这个台风啊，就是强风区一南跟一北之外呢，还有就是呢这一条，我们仔细看，在这个台湾中间这一条呢红紫色的，这就是我们的中央山脉。这个台风的特色就是现在的东南风影响情况之下，交角呢这个风最强的地方，包括了我们中央山脉，尤其山顶的棱线的部分，都不排除会有11级这样的一个强阵风。所以最后署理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了，今天的白天到今天的晚上呢，要特别注意的就是第一个，花东地区的山区啊要小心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雨量。那么呢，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风很强，而且雨很大，至少持续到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的时间。南高屏的话呢，从今天下半天开始，还有澎湖地区，有澎湖的朋友说哈，我们有时候气象没有提到澎湖啊，但是呢，澎湖的观众朋友要听清楚了，今天下半天开始，还有包括呢西南部沿海风都会明显增强，降雨的部分也会比早上来的明显。那另外就是北基啊，都会有阵性的强风、阵性的降雨。中部
部地区虽然影响小，但是要注意哦，背风沉降的情况之下，今天白天是会有35、36度高温的。到了晚上的时候啊，我们还是特别提醒，台风虽然逐渐在远离，甚至晚上的时候警报都解除，但是东半部的豪大雨还在持续当中，南部的降雨呢，晚上还是会持续比较明显一点。那么一直要到明天白天的时候，其实降雨才会逐渐的趋于缓和。当然，以南跟以北，甚至山区的部分，都还是要严防强阵风出现的。微帕台风气象署的最新说明，来听一听它什么时候影响台湾最剧烈。南部地区的朋友一定要严防台风带来的雨势，而各海面的风浪也是明显的偏大。我们从图上先来看台风最新的现况。在今天上午的11点，台风的位置已经来到了台湾西南方大约210公里的海面上。目前它仍然是轻度台风，仅中心风速每秒28公尺，暴风半径150公里。台风的暴风圈现在正在通过台湾南方的海面，预计未来会朝西北西到偏西的方向移动。因此，气象署发布海警的区域持续是针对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发出警戒。而台风预计在今天的下半天之后，就会逐渐往西，离台湾开始有越来越远的趋势。到了明天的上半天，台风就会来到香港南方的海面，也提醒预计有要前往港澳地区的朋友多加留意这个台风的资讯。而台风的外围环流在过去一段时间已经带来相当明显的雨量。我们从雨量观测图上可以看到，从今天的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的雨量，在台东地区已经出现超过300毫米的累积降雨，而在花莲地区以及屏东的山区也有超过250毫米的降雨。除此之外，其他地方在台风的影响下，外围环流有些还是会为西半部地区带来一些局部间歇性的短暂雨势。我们从整个台风雨量的预测图上可以看到，在今天的白天，包括下半天，一直到今天晚上这段时间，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仍然是相当的持续。气象署也持续发布豪雨特报，要提醒花莲地区及台东山区要注意大豪雨持续在发生中。而在宜兰地区、台东平地还有高屏的山区，也要留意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。而从图上可以看到，其实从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，随着台风往西移动，西半部地区的降雨会比较明显一些些。而到了明天的白天，东半部尤其是宜花东地区，雨势还是会持续，但是降雨的量值跟今天比起来，明天花东的雨会变得比较减缓一点点。但是对西半部地区而言，可以看到，由于台风来到台湾西方之后，台风外围的水汽开始有机会进入我们西半部地区，因此西半部在明天降雨反而是比今天更加明显的，尤其在中午过后热力作用的加强下，西半部地区要留意，明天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阵雨，尤其午后可能会有一些局部较为明显的雨势出现。